1992年的迪丽热巴，1996年的林云，此番相继来到米兰时装周。说起穿搭心得，两位90后小姑娘也是鼓励大家做自己。其中迪丽热巴这次还受邀当起了模特走秀，这样的跨界尝试对她来说可是头一遭。因为小时候，就很想做模特，但是因为我自己的身高不到1米77。尽管行程看起来很丰富，但是在国外工作倒也耽误了迪丽热巴的中国胃。不过还好有自带的独门秘方，我可以吃一天西餐，但我不能吃7天西餐，必须得自己带点吃的过来。新疆的朋友们出来的时候也会自己在家里炒肉，对，那个也是可以保持很久，一大罐的那种肉可以带在身上。说起来，迪丽热巴和林允都是新生代演员中的佼佼者了，在关注度越来越高的时候，回忆起自己刚出道时的经历，也是显得别有一番滋味。最深的一场戏，就可能是我有一次我妈妈在的时候，在海里面的时候，我妈就是路过，然后也没有关心到我，反正也蛮深刻。我大概14岁的第一次去创了一个电视剧，但当时没什么紧张，因为我跟我朋友一起去的，我们俩在聊天，聊，然后两个小孩，你们俩上去站在那边，然后别人在倒茶，然后我们俩倒完还在笑，那时候也不太懂。不过如今在各自拍摄了不少影视剧之后，对于演员这份职业也有了更多的理解，而接下来两人也将努力带来更多全新。